今天是中国同新西兰建交50周年纪念日，习近平主席同新西兰总督基罗互致贺电，李克强总理同新西兰总理阿德恩互致贺电，共同庆祝这个重要的日子。习近平主席在贺电中指出，中国和新西兰互为重要合作伙伴，中新建交50年来，两国关系保持健康稳定发展。 创造了诸多第一。中新各领域合作给两国人民带来福祉，为地区和平、稳定与繁荣做出重要贡献。李克强总理表示，中方愿同新方加强沟通，增进互信，拓展交流，推进合作，推动中新关系取得新的、更大发展。新方表示。 新中关系是新西兰最重要的双边关系之一。新西兰将中国视为地区繁荣和稳定的关键部分。建交50年来，两国关系发展取得巨大成就。新方珍视两国间悠久的交往历史，期待加强同中国的联系，深化经贸、人文等领域交流。 推进双方在气候变化等全球性挑战上的合作，造福两国人民和全世界。中方高度重视中新关系的发展，愿同新方共同努力，认真落实两国领导人曼谷会晤达成的重要共识，以建交50周年为新的起点，继续发扬争先精神，推动中新全面战略伙伴关系。 不断向前迈进，更好地惠及两国人民。中国一贯坚持不干涉内政原则，严格遵守国际法，尊重各国的司法主权。你提到的所谓中国海外警察站根本不存在。 自疫情发生以来，中方始终坚持依法、及时、公开、透明发布疫情信息，并坚持向世界卫生组织通报疫情的情况。至于你提到的具体问题，请向中方的主管部门了解。我们将根据疫情形势的发展，不断优化便利跨境人员往来的各项安排。 中方对世贸组织专家组作出的公正裁决表示欢迎。香港单独关税区地位是经中国政府同意，通过《中华人民共和国香港特别行政区基本法》确认，由世贸组织多边规则确立，不是来自某一成员的单独赋予。美方泛化国家安全概念，把贸易问题政治化，既违反世贸组织规则。 也不符合其自身利益。我们敦促美方尊重专家组裁决，采取实际行动纠正错误做法，维护以世贸组织为核心的多边贸易体制，维护正常的国际贸易秩序。我们将坚定不移贯彻"一国两制"方针，坚决反对外部势力干预香港事务。 坚决支持香港维护单独关税区地位，坚定支持香港巩固和提升国际金融、航运、贸易中心地位。中德两国已经就为在华常驻德籍公民接种德方疫苗达成共识，双方将商定落实有关安排。 至于你提到的具体问题，建议向中方的主管部门了解。昨天，中共中央总书记、国家主席习近平会见了梅德韦杰夫，双方就两党、两国关系以及共同关心的国际地区问题交换了意见。关于会见的具体情况，中方已经发布了消息，请你查阅。 10分钟吧。